我是2018年9月份的时候来到了香港，到现在为止已经过去2年半的时间了。我这次要回到内地隔离呢，主要是因为我在香港的这个学习已经结束了，然后呢要回到内地去工作，所以这也是对香港的一个告别吧。大家好，我叫琪琪。我是2018年9月份的时候来到了香港，当时呢是进入这个香港理工大学进行研究生的学习，到现在为止已经过去2年半的时间了。其实我经常和同学开玩笑说，如果要是按公历计年的话，这已经是我们在香港的第四个年头了，因为2018、2019、2021。在毕业之后呢，就是我收到了香港的和深圳的 offer。综合考虑之下，我觉得深圳的 offer 我会更喜欢一点，所以最后选择了深圳，所以这也是对香港的一个告别吧。然后今天来接受你们的采访，其实也是想为我自己的这个香港的生活留下一份回忆。我是今年的2月3号从家飞回香港的，所以从2月3号到现在已经过去将近一年的时间了。这一年的时间，你说我想不想家？其实有的时候是会想的。最想家的时候应该是我自己一个人去住院的时候吧。就是不是说孤独分为多少个等级，然后可能独自一个人住院做手术是最高的那个等级嘛。然后我有幸在2020年经历过了这个独自一人住院做手术的这个过程。因为我可能很小就从家里出来读大学，然后去交换，然后在外面工作，所以其实我一直都是自己一个人在外面，然后去做一些事情，然后去比如说自己订机票，自己收拾行李箱，然后自己飞往另一个城市或者是另一个国家，所以我其实觉得这整个的一套流程都特别的熟悉，也没有特别困难的地方。上海的隔离酒店，据我做的攻略是这样子的，现在呢如果要是外省进入上海，都是要在上海隔离14天的。那这个隔离酒店的选择是没有办法自己去做选择的，这个我们开玩笑的形容它是抽盲盒。抽盲盒就是你先交一笔钱，然后呢你才能知道你会抽到什么。其实我是一直在担心我会染病，我觉得可能是最近这段时间最担心吧，所以要离开之前我会想做一个核酸检测。这个核酸检测目前不是必要的，但是为了同行的人，同坐一个飞机的人的安全，我还是想去自己做一个核酸检测，来确保一下我自己是没有病毒的，我自己是没有被感染的。好的，那我现在已经拿到了这个核酸检测样本包，接下来呢我会回家自己来取生活唾液，接下来会把这个样本包交回红磡诊所。拜拜，就是香港机场飞往上海机场的飞机，目前来讲一天只有2班，一般是在早上9点钟，一般是在早上10点钟。那我订的早上9点钟的那一班，昨天半夜收拾行李收拾到凌晨1点半，然后今天早上5点半起来给自己煮了一堆吃的，因为听说这个一直到下午4点半可能都没有办法吃东西。还是挺期待的，对，就是疫情期间嘛，可能也不会太去其他的地方玩了，就是想多一些时间陪陪家人。
对于这个团圆呢，我其实还是有一点顾虑的。我其实是很想我的父母，很想我的亲人，而且我会经常和他们视频打电话。但是因为你们知道这个新冠病毒它其实是有潜伏期的，我也不能保证我是绝对安全的，我也不能保证我隔离期间过后之后就是绝对安全的，所以我会在想隔离之后回到家里面还会和他们保持一定的距离，就是我要对别人负责。病毒这个疫情是我们全人类共同的敌人，我们要去克服它。但是我觉得既然已经处在这样的一个疫情中，我们要想的不是去怎么去抱怨它，或者是怎么怨天尤人，生活还是要继续的。我是觉得这个病毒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我们是可以克服它的，我们是可以战胜它的，就是这是我真心的一个想法。快来订阅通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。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